唤起窗全鼠，催归天未晞。好诗，好诗啊！这韩愈真不愧为一代诗才，我家到什么时候才能达到他的境界？无心花里鸟，更于尽情啼。好，好啊！我啊，啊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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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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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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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好，谢谢。别，你呀，在寺里借宿，就要遵守寺规。快回去休息吧。好。快走吧。请进。去，看是何人。师父，我。敲月下门，对，敲字还是敲字好啊。这个，哎呀，原来是你啊！要不是我认识你，早一棍子敲死你了。哦，你是说敲字好？我说还是推好。推，你这个书呆子。我真敢一棍子敲死你啊。到底是这个敲好还是推好啊？哎呀，现在哪还有功夫问这个呀？你快回去吧，你快回去吧。推。哎，贾师叔，敲。你快回来，别往前走了。哎，你别往前走了，你别撞了他们，会闯祸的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站住！你别往前走了，会闯祸的。站住！回来你！站住！贾师叔。喂，你是干什么呢？干嘛？大人的叫！书呆子可闯祸了！放开我！走！你是何许人也？啊！
敢挡我的车道？小人贾岛无意中冲撞了大人，望大人恕罪。贾岛？可是前来赶考的河北范阳书生。正是小人。大人，这是从他身上搜出来的。既然是知书达理的一介书生，为何见朝廷车马而不回避呀？只为一字所苦，难以定夺，所以终日里视而不见，听而不闻，望大人见谅。啊，我记起来了，两句三年得，一吟双泪流，是你写的吧？是小人所作。请请。谢大人，谢大人。难得你如此痴迷于诗意啊。大人过奖。能否告诉我是哪一个字啊？我与你一起揣摩揣摩。小人的诗是闲居少林鬓，草径入荒原。鸟宿池边树，僧推月下门。不好不好。还是僧敲月下门的好。您看呢？你是为推敲二字所苦。正是。鸟宿池边树，僧推，不不，僧敲月下门。对对。是用推呢还是用敲？大人，这个推嘛是这样的，至于敲嘛是那样的。推是这样推啊，对，敲是这样敲。这大官老爷是怎么了？怎么和书呆子犯上一样的毛病了？推敲，推敲，推。哎，还是敲字好，这推不如敲字响亮，夜深人静之时这敲字更得意韵呐。对对对，我昨晚也确有所悟。那就定为敲字。鸟宿池边树，僧敲月下门。啊！